3年课，3个英国人开车到处败坏车，好车败坏车。然后挺专业的。那你可能也专业啊？对，你也专业的。我喜欢漂移。哦，你叫漂移啊？啊，漂移。到位，哥，到位。这个车漂一下给他，这个车给他漂一下，看到没？你们都是本地人？金华人。过来玩的。邀请你们去上海玩。行，好的。我在陆家嘴呢。可以。陆家嘴那边啊，最繁华的地方啊，金龙区啊。汤臣。哦。汤臣一品啊。邀请你们去。汤臣一品。到我家里做客。好。好的。把车停到停车场里。好。行。加微信。加个微信，老板。加微信。加个微信。行，可以。祝你的平台一路长红啊！我这边把它收购了。这是那个我们思聪哥。这是思聪。他就不要他妈的！哎呦，我操，好酷啊这辆车啊！行啊。可以。收购。你动不动就把人家收购。本来让你去买个肯德基，我买了个肯德基的店。人家已经在马克那个主板上市了，已经。本来这叫万达的，然后不小心给华润收了。开玩笑。本来这叫万达的。哎呦，你这个话说的也没毛病啊，本来就没毛病。就万达城，不小心被收购了。哎，你等下怎么回去啊？有车。好的。你现在住杭州了？来朋友这儿。来朋友这儿玩？哎，我已经来1星期了。好。软件后期推广很麻烦哦，推广砸钱啊。对，现在就是在推广过程中。我觉得话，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合作。不是。哎，我操！我刚才我上，你看，刚才我看2小时，俄罗斯的正宗上面，这大，浙江大学的，给大家看，这俩，上啊，你红色的，我陪你。哎呦，美女啊！我操！哎，买杯饮料喝啊！去买饮料。我操，可以啊！真的可以，这个女人是可以的。可以。哇不错啊。那红色那个上面的。对，还可以的，挺不错，真的不错。我发现几个男整走的。这边怎么走的？那肯定是店铺的人。我跟你说，我要开拉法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我被拿下了。那钥匙给你好了呀。算了。这是你的车好了呀，没事啊，我无所谓的呀。这个是什么车？见都没见到过。这个是宝马吧？不知道有没有男朋友，反正边上有2个男的，好像是男朋友。K 什么 KTM 啊？咋了？车里有个妹子。这妹子还可以。对，还可以的啊。那有这种极品了，我们还去看那种货色，都不是一个档次的，是吧？对，那你还看？那我跟你说，属实不知道这里面有一个，刚刚过去，他直接把镜头这样翻过来了，不知道谁给他的画面都不知道，真把自己当网红了，我靠！什么意思啊？我们过去看了一下，在后面看拍的好不好，帮他参考一下。结果这个他们不是这样弄的吗？那女的直接把摄像头直接这样翻过去了，我靠，这太装了。
太装了，真不知道大网红在这呢，是吧？搞什么呢你啊？哎，谁给他的勇气都不知道，画面感太强。大家尝尝世界上最健康的饮料。哦，哇，推广一下世界上啊不是最健康的饮料。啊，好，好，尝一下世界上最健康的饮料。哎呦，谢谢啊，这是我火鸡都没有。哎，谢谢。哦，这个我抽过7星，这是键盘。键盘。键盘，我来，自己来，你太客气了，自己来，我再看一下，太客气了。哎呦，吊起来，高起来。关门了，太冷了。这个蛮有意思的。太无聊了，刷朋友圈啊，说把你冷落了。都不理我。那不是无聊嘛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该干嘛，你说呢？还有这么多人，